欢迎回来，非凡大探索，什么是最超值美食？接下来带您看看台北市内湖这一间日本料理，他们推出100元价位的生鱼片弄饭，光是尾鱼、鲑鱼、旗鱼这些配料就多达9种，整整比市价便宜了1半。它的分是很新鲜，而且又便宜，然后汤也可以去，罐也可以去。我觉得它价钱还蛮便宜的，就很平价。 到底什么样美食让客人赞不绝口？原来是这碗生鱼冻，盖满尾鱼、鲑鱼、旗鱼，还有虾软、玉子烧、鸡蛋等等，算配料多达9种。至于白饭、味噌汤和3种小菜，还无限量吃到饱，却只卖100元，整整比市价便宜1半。光是每天就热卖500碗以上。 由于分量大、价位低，让10多坪大的用餐空间，不到中午12点已经一位难求。就每次来的时候人都要排队啊，然后排得非常长才吃得到，可能要半个小时至1个小时才吃得到。我在附近上班啊，所以基本上1个礼拜都来2、3天来吃啊。外面快要200啊，这边大概100左右而已啊。 将近40样菜色，全部100元上下，让这家内湖的日本料理店开业7年来，不靠宣传，一天翻桌率高达5、6次。看看一旁师傅不停切生鱼片的双手，就知道生意有多好。老板笑说，想主打低价策略，其实是想弥补当年打工过的苦日子。刚退伍的时候在日本做学徒的时候，打工的时候啊，因为日本的物价比较高啊。 然后几乎让我常常吃不饱。那我曾经想过说，回台湾开日本料理，然后以100块让大家吃到饱。虽然平价，但重视美味的程度却一点儿也不马虎。这条空运来台的挪威鲑鱼，全身散发着耀眼色泽，光是身长就有85公分，还重达9公斤，得出动3个大男生才能合力抱起。 知道说，其实鲑鱼有加拿大也有挪威的，为什么你们要选挪威的呢？因为加拿大的鲑鱼，它本身的体积算比较小型一点，然后大部分都是用来腌制跟取暖用的。然后挪威的话，品质比较稳定，而且比较大只这样。 师傅双手利落，精湛刀工，把鱼肉切到跟鱼骨完全分离，一点也不浪费。收刀时得在接近鱼皮处微微切出角度，才能让生鱼片口感更好。出去整片鱼要花3年的时间，可是刚刚师傅只花了5分钟就完成，技巧在哪里？就是我们要的部位先把它分解起来，然后再来就是为什么我们不去鱼鳞嘛？就是因为鱼鳞如果去掉的话，鱼皮本身就会变软。 然后鱼鳞如果没有去掉的话，鱼皮会变硬一点，所以比较不会化超过这样。顺着纹路切下大小一致的鲑鱼片，让鱼肉更加鲜甜有嚼劲。师傅快手铺在刚刚起锅的白饭表面，再点缀尾鱼、旗鱼、虾软和玉子烧等，最后放上提色的蛋黄，就大功告成喽。 夹起一块生鱼片，透着诱人的油亮光泽，而拌着鸡蛋的白饭，蛋香四溢。每份100元的平民价位，让饕客直呼物超所值。就感觉起来很新鲜、很 Q、很好吃，吃起来的时候非常的嚼起来感觉非常的好。对，然后再搭配它的那个什么一些萝卜丝啊、瓦萨米，吃起来更好吃。因为亲戚在这边啊，然后我们来找他，每次都一定来这里吃这个。从哪里过来？宜兰。同样吃到赚到的，还有这碗天妇罗乌龙面，一份140元的价位，比市价便宜1/3。为了让外层口感更加酥脆，师傅坚持粉浆现调现炸。太细炸出来的那个虾子比较没有那个厚度，对。太稠会，怎么讲？算偏硬。因为你粉太多，然后你虾子炸出来会太硬。 以草虾取代沙虾，让油炸后的肉质更弹牙，再沾上粉浆，下锅油炸2分钟。不过，如何炸的外形完美呢？虾子撒粉的话，油温至少要在180，然后高度大概与煎红宽撒下去就可以，然后看它有没有开出很漂亮的那个花，那种炸粉的花出来。 穿上金黄盔甲的虾子，在高温油锅中和香菇、四季豆、茄子等来个大烩转。刚起锅的虾子剥开一看，粉壳酥脆，虾肉多汁，鲜甜海味，再搭配端端的赞岐乌龙面，让人食指大动。口感非常好，
酥脆，然后又新鲜这样子。因为第一个价钱合理，然后呢，如果我们吃的时候要那个汤啊或什么要再加，他会再继续给我们。 还想吃其他的100元套餐吗？每天卖600-700份的日式炸鸡定时，绝不能错过。不过油炸前得先塑形成球状，用粉以及皮去包它的肉，那避免它的肉质流失，让客人在吃到的时候会比较说有肉质的那种口感在。 高温逼熟，增加酥脆。刚起锅的鸡球剥开一看，鲜嫩多汁，沾上特制的酸甜芥末酱，美味升级。再搭配各式免费的小菜，瞬间多吃好几口白饭。它的就是炸鸡算不错，因为它外皮很酥脆，可是里面的肉很软 Q， 不会很老，然后就是会有2种完全不同的那个味道在。 全民拼经济，省钱是王道。想要吃 CP 值高的日本料理，来这里准没错。